啊，可能也是因为他们第一场球，然后他们在场馆的风向还有侧风适应上面还没那么快，啊，因为我们第二场球，所以多少还是会有差一点这样。其实前几次打其实都是有得打的啦，对，所以一样就是把我们的东西做好，其实还是有机会去冲击他们这样子。印尼的特色就是不前四中前场的不起高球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如果真的打不赢，我们就是把球拉起来，然后先从防守做起这样子，对，然后用让他们去移动，然后再找机会去手中反攻这样子。